面中看到屋主和太太表情痛苦，请求叫救护车，十分担心屋内的两个小孩状况。屋内状况因为火灾浓烟密布，白烟不断窜出。二楼啊，不好混呢。你弟弟楼烧落来了，阿公有两个囡仔，你唔知啊吗？唔知呢。屋主妈妈被吓到语无伦次，不清楚孙子在屋内状况。高雄峰山区新安间一间三楼透天厝，20号深夜1点多发生火灾，消防员抢救一家五口，其中住在3楼的男性屋主与太太从2楼跳下，仓皇逃生。屋主妈妈也顺利逃生，不过一对念高中与国中的兄弟来不及逃生，双双倒卧在2楼的楼梯口。消防员救出送医后16岁的哥哥宣告死亡，弟弟则恢复呼吸心跳，其余3人呛。受伤意识清楚，送医后暂无大碍。第一时间有3个民众，我们把他送出来，还有2名民众受困在里面。那最后我们在2楼楼梯口把他们救出，现场 OK 送医院急救。根据了解，无姓住户是3楼透天顶楼加盖铁皮，疑似1楼燃烧家具及杂物，火势延烧。详细起火原因由火调科调查中。